我操！穿越了！我刚刚不是还在拉屎呢吗？王爷息怒，混账！你给我跪下！这就是原主的父亲，巨北大魔王叶瑾。3岁把我丢在街头，20年不闻不问，现在找回来就是为了骂我。难怪原主会喝酒喝死，这种人啊，待着也是等死。我叶家世代镇守边关，哪一个不是大名鼎鼎的大英雄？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一身的市井气息，游手好闲，竟然还学会逛勾栏那种下贱地方。我怎么会生你这么一个混账儿子？简直丢尽了我叶家的颜面！颜面。1. 道歉乞怜获得至尊圣体。2. 忍气吞声获得金刚不坏。3. 断绝关系获得嗜血魔神天赋。选1要当乖宝宝，选2要当缩头乌龟。老子前世当牛马受够了。我选3。恭喜宿主选择成功，解锁终极魔王人生，获得嗜血魔神天赋。还不知悔改！把你到祠堂面壁1个月，不好好反省，不许出来！反省你们所谓的叶家颜面，你们回来1个月，对外承认过我的身份吗？说什么身不由己，却能把他带在身边，把最好的都给他，还口口声声说为我好。既然你们觉得我丢脸，那就告知我不攀了。今日起，我叶秋与你叶家恩断义绝，从此两不相欠，老死不相往来。逆子，就因为这点小事，你就要和我们断绝关系？小事，在你眼里是小事。秋儿，这件事的确是我们有欠考虑，你不要和你爹顶嘴，你认个错，发誓以后懂事点，回头娘跟补天圣地打个招呼，给你最好的资源，好好补偿你。补偿？像他一样，出个门都要带8个护卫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。混蛋！谁允许你这么和爹说话的？给我跪下！跪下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哪怕再混蛋，也是你的兄长，一个只会嫉妒的市井流氓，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你无非仗着爹娘偏爱，没了叶家资源，你连狗都不如，你找死！青儿，不可！这就是你们悉心栽培的好儿子。检测到鲜血，失血魔神天赋激活，实力翻倍。这一场我受了，这20年的生育之恩，我叶秋今日彻底还清。从今天起，天大地大，我叶秋死在路边也不入你叶家祖坟。滚开，别挡路！呵呵，自作清高。他竟然没缠上来。小姐，这废材竟说要断绝关系，那您与他的婚约岂不是作废了？系统打开礼包。丁，恭喜获得吞天魔功，获得气血丹，获得仙剑天邪。叶家叶倩，你们以为我是蝼蚁？那我就让这天下都为魔神颤抖！不知天高地厚，让他走。我倒要看看，离了叶家的庇护，他能在外面撑几天。叶阳，去把那逆子在府里的东西全给我扔了，以后不许他踏进大门1步。怎么，连你也想替他求情？不，王爷，老奴只是大少爷在府里根本没有房间啊！你说什么？他回来1个月了，每天早上都来请安。你告诉我他没房间住，那他住哪儿？回夫人，是王爷交代的，说要磨磨大少爷的性子，打压一下他的市井陋习。这1个月，大少爷天没亮就从补天圣地出发，走1个多时辰来请安，请完安再一个人摸黑走回去。他从来没住在府里过。叶瑾，你就是这么当父亲的吗？当年你说要把他留在黎阳，说叶家男儿受点苦才配流叶家的血，我信了你的鬼话，让他受了20年苦。如今他回来了，你连1张床都不给他，怪不得他要去勾栏买醉，那是他在外面唯一的容身之所。我也是为了他好，谁知道那孩子那张嘴是干什么用的？他不舒服不会主动跟我提吗？提？他在你面前除了挨骂，哪有说话的机会？叶瑾，你当你的大英雄去吧，我走了，找不回秋儿，这辈子我再也不见你。夫人，婉清，这就是吞天魔功，名为魔，修的却是这浩然正气，正德发邪，老子喜欢。丁，
气血药力完全炼化，恭喜宿主突破至汉月2品。汉月2品，那些曾经踩在我头上的垃圾，现在轮到我了。明天回圣地，那些欠我的，该一笔一笔还了。哟，这不是咱们巨北王府的弃子吗？躲在这儿绣花呢。把这个月的零食交出来，跪下给小爷磕3个响头，我就当没听见你断绝关系的笑话。张月，3年前你抢我救命钱，断我肋骨，这些账你还记得吗？记得又怎样？一个衣境的废物，还想翻天？你放手！疼！啊！救命！杀人了！你们2个废物，给我上！张少爷，今天我们就新仇旧恨一起算。天哪！叶秋怎么突然这么强？那是浩然正气吗？混账！叶瑾这小子是活腻了。我苏朝风的亲外孙3岁丢在黎阳，20年不闻不问，现在还敢让他流落街头？秋儿已经和叶家断绝关系了，他现在生死未卜。断得好，这种没良心的爹不要也罢。桃花神剑出世，老夫300年不下山。天下人是不是忘了我苏朝风的手段了？传信天下，动我孙儿者，老夫突体满门。这一巴掌是还3年前的。叶秋，你敢动我，我哥张凌宇就在附近，他会把你挫骨扬灰。别急，他在来送死的路上。检测到精血流失，吞天魔功启动，转化进度5%。原来如此，折磨这些杂碎，不仅能解恨，还能吸取他们的修为。你这个魔鬼，你吸我的真气！里面在干什么？叶秋是不是疯了？这种惨叫声，张少爷怕是废了。贱民，好大的胆子，敢伤害我弟！你来的比我想象中要慢。放开他，我留你全尸！全尸，你还是留给自己。这不可能！你一个一境废物，怎能挡住我的惊鸿剑？第一，老子现在是2境；第二，椅子是你惹不起的魔。恭喜宿主吸取3境精血，修为突破，玄职2品。痛快！原来杀戮才是最快的升级路。你到底修了什么妖法？杀你们的法！2个儿子，我2个儿子都死在那小畜生手里。叶秋，不管他是谁的儿子，我要他死。可他是巨北王的。巨北王又如何？叶瑾已经当众跟他断绝关系了。只要我们做得干净，谁能证明是我们杀的？让张思阳亲自带队。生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那是张家的人，怎么像疯了一样往补天圣地赶？发生什么事了？现在还不知道。补天圣地出大事了，那个叶秋杀了张家2位少爷，现在正往西山禁区逃呢。他竟然真的敢杀人！天哪，张洞户可是出了名的心狠手辣，叶秋这次必死无疑了。小畜生，跑够了吗？杀我张家嫡系，今日便用你的神魂来祭旗。老狗，追了我3000里，你不累吗？哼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给我杀！实力10倍回家，一剑
诛仙仙！什么？二境竟能发挥出如此战力？千多掌！老东西，你的血味道不错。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！想杀我？我在地狱等着你。跳下死灵深渊，你照样活不了。狗系统，我怀疑你在玩我。人家穿越横推诸天，我穿越天天被狗追，这会儿还掉进这种鬼地方。宿主，魔神之路本就九死一生，检测到周遭煞气浓度极高，建议开启吞天魔功强制转化。转，不转老子就要被这股冷气冻僵了。这地方简直是为魔功量身定做的。正愁没地方练手，你们倒自己送上门了。一身浩然正气的魔头，趁我发现，老子真是有。这是丁，发现天才地宝九叶重楼幽魂草。吞天魔简记载，九叶重楼配上大能之血，可以炼制天仙醉。在外面，这些东西足以引发宗门大战，在这里竟然长满了一地。张思远那个老畜生肯定还没死心，他若是敢下来，我就让他变成这药炉里的最后一味主药。小畜生的气息就在附近，仙剑，只要拿到那把仙剑，牺牲多少死士都值得。老东西，你对这把剑的执念，还真是让我感动了。谁？出来！既然来了，就留下点东西再走。小畜生，总算抓到你了，给我死！在我的领域，你是龙得盘着，是虎得握着。这是什么邪宝？我的真气在流失。张长老，我的天仙醉还差最后一点引子，也就是大能的精血。你想干什么？我是张家大长老，你杀了我，张家会……张家现在救不了你。来，忍着点，很快就好。杀了我！杀了你多浪费。你刚才说我是贱民，现在你这高贵的血，正是我这贱民破境的养料。由于精血品质极高，恭喜宿主突破选址3品。老东西，你可千万别死得太快，我这酒还没练够呢。王爷，您出关吧，再不出关，大少爷就真的没命了。那逆子又怎么了？王爷，大少爷在补天圣地杀了张家2位公子，现在张家倾巢出没，已经追杀大爷3天3夜了。一个小小的张家，谁给他们的胆子动我叶瑾的儿子？夫人，别叫我夫人！叶瑾，你还是个男人吗？
秋儿在外面被追杀了3天，你竟然还能坐得住？若不是莲儿传信，你是不是打算等秋儿化成白骨了再告诉我？我这也是刚知道。刚知道，你是根本不在乎，你眼里只有你那所谓的大英雄名声。好，你不去救我去。张家敢伤我儿一根毫毛，我要他全族舔命。婉清，你冷静点。我这就集结巨北王府10万千兵，把黎阳城翻过来，也把秋儿找回来。传令下去，黑甲卫集结，兵伐张家。王爷，误会，都是误会啊！误会，我真不知道那叶秋是您的长子啊！秋儿在哪儿？说。他跳进了死灵深渊。死灵深渊，那里生还几率几乎为0啊！所有人听着，我儿叶秋若是有闪失，我让这黎阳城300万人统统为他陪葬。沐风，你说叶秋那小子真的会是巨北王世子？他平时结账跑得比狗还快，哪有点世子样？坏了，这下玩大了。他以前喝醉了总说要去韩江城开酒楼，还要娶10个老婆。哎，我当时以为他吹牛，现在看来他是在逃命啊。你刚才说他想去韩江城。灰仙子，叶秋那家伙最向往韩江城的繁华，他说那是他唯一的理想。理想？他宁愿开酒楼，也不愿回那个名为王府的牢笼吗？莲儿，咱们快走，把这消息告诉苏婆母。秋儿，你在下面吗？拿来接你了！禀报王爷王妃，在下方石缝里发现了这个。不，这是他的命根子。玉在人在，玉会。张东玄，这就是你给我的交代。王爷饶命，我也没想杀他，是他自己跳下去的。苏女士现在的关心是不是太晚了点？秋儿，别走，放错了。给我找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就算把这死灵深渊填平了，也要把大少爷找回来。王爷，这玉佩虽然碎了，但也可能只是大少爷掉落时撞碎的，未必就是。闭嘴！再敢多说1个字，本王现在就让你神魂俱灭！秋儿，等一下，这不是叶秋。你说什么？敢耍我！王爷，请看，这具尸骨虽然已经残破不堪，但这衣服的质地是张家内门长老才有的玄青锦，而且这骨龄分明已有100年。这是我张家的张思远长老啊！不是秋儿，不是他。叶锦，你听到了吗？那不是我们的秋儿。张思远是武境巅峰，连他都死得如此凄惨，那逆子……王爷，张思远死在这里，说明他此前定是与大少爷交过手，甚至大少爷可能反杀了张思远，躲进了深渊底部的隐秘洞穴。只要没见到大少爷的尸身，他就一定还活着。张东虚，你最好祈祷他说的是真的。如果最后我找到的是秋儿的尸骨，老子让你张家9族陪葬，1个不留。夫人，你先回府休息，我亲自带人搜寻。这死灵深渊，本王今日就算他翻个底朝天，也要把人找出来。不，我不走，我要守在这里，等他上来。
这逆子躲在这里煮什么？难道是在炼毒？王爷，那不是毒，是他在圣地3年都没钱买的疗伤散。这3年来，张月不仅抢他的零食，还经常在深夜将他吊在灵犀小院里毒打。少爷满身伤痕的回去请安，您却只顾着骂他衣衫不整。我以为那些伤是他和市井混混打架弄的。他是在保护叶家的尊严，他不敢告诉你们，是怕给王府丢脸。少爷太苦了，他原本那么骄傲的一个孩子，被逼得在沉默中爆发。他在杀张家人的时候，心里该有多绝望啊！他知道根本没有人会替他出头。我的自负竟然害他至此。张家仗势欺人，欺我儿孤苦无依，欺我叶家无人。王爷，求求您，张家愿意赔偿。赔偿？拿你们9族的命来赔！叶阳，听令，凡是张家族人，无论男女老幼，一个不留。我要这黎阳城再无张姓。叶家、张家，杀戮的盛宴才刚刚开始。这地方不错，暂时先在这儿落脚吧。爷，您点的酒和菜来了。小二，店里这么热闹，是发什么大事了吗？爷，一看您就是外地来的吧？我们韩庄城呢，最近要举行诗词大会。诗词大会？这诗词大会由白鹿书院操办，邀天下高雅之士一同吟诗作赋。这群修仙者不好好修仙，还有闲工夫搞这种闲情雅致。听说这一次白鹿书院大长老下了血本，大会获胜者的奖励是一株双生彼岸花。双生彼岸花，这可是炼制魔药的绝佳药材，必须想办法弄到手。拿着，爷赏你的。谢谢爷。爷，我再给您透露个消息，听说这一次各大圣地都派来杰出子弟前来参加，就连巨北王世子也在其中。叶青也要来，有意思。看来我得抓紧时间提升实力，到时候好在大会上给他个惊喜。爷，您先喝着，有需要随时叫我。呸，这也太难喝了。这陈酿也不怎么样吧，跟我的百烈酒比起来差远。小友，你这酒不错啊，可否让老夫品尝一下？前辈请便。好烈的酒，好强的气势，这老头至少是位酒境强者。此酒乃晚辈所炼，老前辈若是想喝，尽管喝了便是。哈哈，你小子倒是爽快。既然如此，那老夫也不跟你客气了。好酒，老夫活了一大把年纪，还是头一次品尝到此等仙家陈酿。敢问小友，这酒可有姓名？不行，百烈酒这名字不够唬人，必须得重新想个更狂的名号。回前辈，此酒名叫天仙醉。天仙醉，哈哈哈，好名字。前辈，前辈，不能喝去小孩那桌吗？还非要挑战一下。小二，帮我把他送进客房。这孩子品行还算不错，不愧是我苏朝风的外孙。阁主，事情办得如何？禀阁主，属下已调查清楚，小阁主曾多次受到张家二子欺负，不堪其辱，所以才会动手的。
他叶瑾是干什么吃的？堂堂巨北世子，还让一个小小的张家欺负，可笑！阁主，我要不要将小阁主的下落告知小姐？不必了，我的外孙我自己来带。可我怕小姐……怕什么？现在知道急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婉清从小没吃过苦，也该让她尝尝失去的滋味了。是。爷，我给您准备了热……咦，人呢？叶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是专程来找你的。你知不知道伯父和佛母多担心你？快跟我回去！担心我？但凡他们对我有过半点关系，我又何至于沦落此地？你要去哪儿？我做事还轮不到你来管。叶秋他竟然骂我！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知不知道连峰为了找你，这几天连眼都没合过？我叶秋一人做事一人当，用不着你们可怜。你不是一向看我不顺眼，心心念念着你的叶青弟弟吗？我怎么不正好成全你们？我没有。别装了，你若问心无愧，可敢以此天道立誓，自己从未有过半点非分之想。我……闪开，以后别再来打扰我。我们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他说的对，我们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没礼貌的家伙！连峰，别生气了，反正你也不想嫁给他，对你而言也是一种解脱。他没做错，生活在那样的家族里，对他而言也是一种痛苦。随他去吧。那是天泉圣地圣子贺无双，他来寒江城做什么？应该是来参加白鹿书院的诗词大赛吧。哇塞，那岂不是说陌上那位公子诗无双的谪仙也会来？太期待了！盛气凌人，目空一切，果然是天之圣子，血脉很纯正，不知道用来炼酒效果会不会更好。这都好几天了，怎么还没有秋儿的消息？夫人别急，孟长老说了，咱们的儿子洪福齐天，肯定不会有事的。叶阳，可有少爷的消息？王爷，属下今日特意去打听过，少爷很可能会前往寒江城了。消息准确吗？这，属下也不敢保证。走，我现在就要去寒江城。夫人，我们还不能去。寒江城距此100万里，这小子明显就是在故意躲着我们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几天前，白鹿书院发来请柬，邀请我们参加诗词大会，我们以这个名义去，等这小子放松警惕，再让手下人把他绑回来。叶瑾啊叶瑾，你这点手段全用在对付儿子身上了。夫人，我这不也是没办法了吗？好，我就再听你一次。要是这一次再找不回儿子，我跟你没完。一夜的参悟，我的境界已经达到了3境7品，可惜双生彼岸花还没拿到手，不然就能熬出炼血汤了。必须尽快找一个血胚子，这样一来就不需要为血发愁了。贺无双，就你了。茯苓草、3叶虫鸣草，好东西。开什么玩笑！一株垃圾宝药居然卖1000灵石，怎么不去抢啊？开什么玩笑！一株垃圾宝药居然卖1000灵石，怎么不去抢啊？你这几株宝药明显已经放了很久了，药效都快流失完了，便宜点，50灵石我要了。
这家伙是哪里冒出来的？竟然对这行如此了解。算你狠，50就50，给你了。早这么说不就好了，害得我还得多费口舌。就按刚才他的价格，给我来10份。这位公子，我这小本买卖真卖50，我得亏死。刚才你们的话我都听到了，你也不想被人知道你把他们当成冤大头宰吧？行，算你狠，我卖。一块烂石头你就想卖1万？你当小爷冤大头啊？这位公子，我这些东西可都是世间少有的珍宝。星辰石、天火禅丝、八角灵玄木，这些全都是炼制人皇幡的主要材料。你当小爷不知道吗？你们这些所谓的珍宝，都是从人家祖坟里挖。这话可不能乱说啊！你要是诚心想要，我给你就是了。早这么说不就好了？这个还有那个，给我每样打包1份，一口价2000。行，算你狠。嘿嘿，这位公子要买些什么？店家，你也不想刚才他说的事情被别人知道吧？这回我算是捡到了不少便宜。这位朋友，你跟我一早上了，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清楚吧。在下叶秋，敢问兄台尊姓大名？在下萧无一，不知兄台方才为何跟踪我？莫不是萧家派来的杀手？杀手？看样子他和我命运相同。你误会了，我是看你砍价太厉害了，我跟在你后面是为了捡便宜。真的假的？相逢即是缘，萧兄可否赏个脸？叶某有一项大计划，正在苦寻志同道合之士。什么计划？哼，搞钱的计划，不知萧兄可有兴趣？搞钱？当然有兴趣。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咱们边喝边聊。想当年，我也是威风一时的风流才子。若非时运不济，何至于四海为家？好兄弟，别说了，来，满饮此杯。对了，你说的搞钱计划是什么？我有一种独门秘酿，名唤天仙醉，乃是我用毒药与人血炼制而成。纵使仙人下凡，3杯也得狂醉不起。人血？你这是邪术啊！什么邪术？这叫生意。我需要你帮我操持这摊子事，利润分你30%。一言为定，别的咱不会，做生意绝对没问题。对了，叶兄，你方才说这酒是用人血炼的，那血从哪儿来？我之前用的是一位武境长老的血，效果尚可。不过我正在物色更好的。你听说过贺无双吗？你疯了！那是7境巅峰的天才至尊，无双圣体地血后代，你敢打他的主意？所以我说还在物色，不着急。那誓词大会呢？你也打算参加？没错，我需要那株双生彼岸花，那玩意儿可是仙品，白鹿书院拿它当魁首奖励，不是那么好拿的。放心，我认识几个写诗很厉害的朋友，绝对没有问题。那需要我做什么？第一，在诗词大会开始前，帮我物色一处合适的宅院，要够大够隐蔽。第二，帮我把天仙醉的名声先放出去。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宏图霸业，就从这寒江城开始吧。来，满饮此杯。小二，取笔来，也要题诗一首。你也会写诗？那当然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好强大的冲击力！这难道就是传说中儒道修士最神往的境界？执笔绘天地。好强！
强的浩然之气，这怎么可能？此子年纪轻轻，竟然拥有了如此意境，莫不是有千古绝句要面世了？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妙！顾老，你没事吧？闭嘴！此等绝句千古少有，任何人不得干扰，否则老夫一掌毙了你们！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好句子，这少年到底何许人也？真是英雄出少年啊！我居然已经突破到3境巅峰了。此等异象，若非天选之绝，不可能引来。这家伙到底是什么人？好恐怖的气势，莫非有人如道登仙？别愣这里，赶紧去看看。好一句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，这是何等的洒脱不羁！叶秋，怎么会是他？这洒脱的气质，说他是真仙人也不过。好，没想到老夫这一把年纪，竟然还能有幸见到此等经世金举出世，不枉此生啊！这家伙实力不俗，日后定会成为我的竞争者。千古奇文，千古奇文啊！这首《将进酒》堪称千古之最，没有之一。连顾老都说这一首诗是千古奇文，诗词大会尚未开始，就已经开始崭露头角了吗？不，这不是真的。他怎么可能写出此等人间绝句？连峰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，我们走吧。叶秋刚才的样子好像谪仙人，只可惜他已经是连峰的未婚夫了。我突破到4境了，想必用不了1个月就能掌握一剑诛仙第2剑的奥妙。是时候抓几个天之圣子回来养着，顺便试试这吞天魔典的炼蛊之法了。哟，文曲星醒了，来得正好，我有东西给你看，你尝尝。红色的酒，小爷我混迹酒楼这么多年，还是头一次见。这是血，没错，这口感简直绝了，说是灵丹妙药也不为过。我打算开一家酒楼，在酒楼之上高挂题诗板，让天下读书人饮酒品诗。这酒楼的名字你想好了吗？韩江城中已有望月楼、醉梦楼、天香阁等诸多名家酒楼，我们的酒楼就叫黄鹤楼吧。黄鹤楼听起来还不错，不过你打算给酒楼题一首怎样的诗？这你就不需要担心了，到时候你会知道。来，为我们共同的理想干了这一杯。干！这药效确实有点猛啊，得想办法削减一下才行。不过当务之急还是得想办法弄点喜来。林师弟，瞧瞧我们现在这日子多滋润啊！若不是叶秋引得巨北王勃然大怒，家族也不会秘密将我们送出黎阳。杨师兄，叶秋现在就在这寒江城中，以前张凌宇干的那些事，很多都是我们指使的。你怕什么？那小子现在出了大风头，更是顾老严胜口中的惊世奇才，怎么可能搭理我们？有道理。来，喝酒。原来是你们两个，正好，也该算算旧账。啊！杨兄，快醒醒！干什么？别打扰小爷睡觉。都什么时候了还睡？你看看这是哪儿？这是怎么回事？阁下是何人？为何绑架我二人？哼，还记得我吗？叶秋，你想干什么？你别乱来啊！当初欺负你的人是张家兄弟，和我们没有关系。你不说，我都差点忘了。若不是你及时制止，我差点就被打死。不过我好像记得，是你指使张凌宇动手打我的。不是我。好了，不用再说什么，
乖，听话，把眼睛闭上。你想干什么？叶秋，用这种手段把我们绑来，算什么男人？有本事和我们堂堂正正打一场！堂堂正正，我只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。魔鬼，你就是个魔鬼！你早晚有一天会遭天谴，不得好死！天谴，我就是上天派来惩罚你们的天谴。好一首《将进酒》，好一句古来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者留其名。妙，实在是太妙了。大长老，什么传世之作能让您给出这么高的评价？可否让我们也一睹风采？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，这是何人所作？实在是太妙了。兴尽悲来一场空，这是何等的境界？这绝对是一首传世之作。不过这叶秋是何许人也？为何之前从未听说过？老夫也想知道，这叶秋到底是何方神圣？希望在这一次诗词大会上能够看到此人。终于把天仙醉和气血丹练成了，求求你放过我们吧！放过你们？那我这些年挨的打，岂不是白受？不行不行，你们得留下来帮我。我们愿意听从你的调遣，誓死追随，绝无怨言。你们理解错了，我是说让你们给我贡献。叶秋，你不得好死！总有一天你会遭报应的。遭报应？我就是你们的报应。3天了，还没有一点消息吗？先生，这几天我一直在打探，听民间那些人说，叶秋乃是巨北王叶瑾的儿子。胡说八道！世人谁不知叶瑾只有一个儿子叫叶青？他出生时，老夫还曾去祝贺过。先生，我们虽然没有打探到叶秋的身世，不过听说之前和他在一块的那个年轻人，突然开了一家酒楼。酒楼叫什么名字？酒楼叫什么？何时开业？老夫到时候亲自去捧场。好像叫什么黄鹤楼，就建在洞庭湖水边上。黄鹤楼，有意思，这倒是个新起的名字，老夫有点期待了。他会为这间黄鹤楼提手怎样的事？听说了吗？这就是那位写《将进酒》的诗仙朋友开的，未见先火呀！气血丹，前后失败9次，终于成了。多亏了杨不义和林然的精血做药引，张思远临死前的血也榨得一干二净。好，千秋霸业就在眼前。有了这一枚气血丹，竟不再是遥不可及的梦。叶秋，叶大爷，求求你，给我们个痛快吧！我们已经知错了，当年不应该指使张凌宇去为难你，求求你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放我们一马。放过你们？那我这些年挨的打，岂不是白受？不行，你们得留下来帮我，我还有一件大事要干。以后你们会成为我手下最得力的助手。助手？难不成我们还有活下来的机会？他想招降我们？我们愿意听从你的调遣，以天道起誓，誓死追随，绝无怨言。你们可能理解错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相比于收服2个有反骨的小弟，我更喜欢那种没有思想，只知道办事的人。叶秋，你不得好死！总有一天你会遭报应的。遭报应？我就是你们的报应。魔鬼！我现在是不是有点像变态啊？我现在笑的是不是有点像变态呀？风水轮流转，你们当年蛮横无理的时候，可能也没想到自己会有这么一天。放心，我会好好的等你。
妈的，要上就直接上一波狠的，谁有时间跟你磨磨唧唧？啊！太刺激了！洞天境，这是七洞天？疯了！这个毫无人性的疯子，竟拿我们的血炼丹修炼，再留下去，迟早会被他炼成尸骨。当初连武境的张思远都无法挣脱，不，我还有机会！想困住我，叶秋，你给我等着！我所承受的痛苦，将来必定1000倍、100倍的奉还给你！怎么可能？找到你了。我小瞧你了，不过，你真觉得我做事会给你留下机会吗？不要再做无谓的挣扎，你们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被我盯上的猎物，等待你们的也只有一个结局，那就是死。叶秋，有种你就杀了我！极品宝器，有点意思。之前倒是我看走眼了，这是林家身份吊坠，现在绝不能出手，免得林家发觉坏了我的诗词大会。等事情办完，少说也得卖他个5到10万灵石，人皇藩的材料可算有着落。叶秋，你不得好死，你总有一天会遭报应的。石洞天，该死！石洞天极境，他竟打破了命运枷锁。除非族长找到这里，否则我们绝无生还可能。石洞天极境已成，加上逍遥御风和一剑诛仙，铜镜之下我已无敌。如今只差一株双生彼岸花，魔神之躯一成，地血后代也得跪下臣服。万平天仙醉，倒是省了我不少功夫。你想干什么？别紧张，我暂时还不会杀你，等你们的最后一丝价值榨干之后，再考虑把你们炼成尸骨。这一定很有趣。你就是个魔鬼，你总有一天会遭报应的。报应？不，我就是你们的报应。扒光衣服，封死经脉，同样的坑，我可不会踩2次。黄鹤楼，小莲，最近寒江城可有什么大事发生吗？小姐，昨天我已经打听过了，听说最近寒江城突然冒出来一个诗仙，仅凭一首诗，便在整个寒江城掀起了一场斗酒对诗的热潮。哦，什么诗？小姐，这首诗叫《将进酒》。诗仙，文无第一，竟能让天下读书人如此折服，难道是某位隐士的儒道老前辈出手了？取来我看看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朝如青丝暮成雪，好一个气势如虹的开篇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
诗仙，难怪他会被世人称为诗仙。仅凭这一首诗，足以彰显他的仙韵。叶秋，大荒中从未听闻有此等人物。以儒入道，一首诗便获天地认可，真乃旷世奇才。能写出这等诗，该有怎样怀才不遇的阅历？小莲，你可知此人的来历？小姐，我听民间传闻，此人是巨北王叶景的儿子。叶景的儿子？荒谬！世人皆知叶景唯有一子，叫叶青，乃是不老山圣子，自幼万众瞩目。若真还有一子，这20年来在无数人的注视下，又怎会没有半点风声？多半是民间的野史罢了。好霸道的浩然之气，此人是谁？至刚至阳，两袖清风，竟隐隐有武境强者的气势，定是哪个隐士大族的杰出子弟。小莲，这间酒楼是哪个家族开的？回小姐，我昨天打听过了，这间黄鹤楼是之前那位诗仙的朋友开的，不属于任何家族。好强大的气息！此人是谁？该死！看来真不能小瞧了这个世界的天才。他们有世家底蕴和无穷资源打磨根基，底牌层出不穷。若对上他们，现在的我必会吃亏。我没有圣体，前期更没有灵药筑基，但他叶青有的资源，我叶秋不需要依靠任何人，更不需要叶家的施舍。等我夺下仙药，练成魔神之躯，我一样可以和这些至尊天才同台较量。写出《将进酒》这等诗的人，到底是何等的洒脱风采？小姐，这几天听人传，黄鹤楼开业时，那位诗仙会亲自到场题诗一首呢。为此，大半个寒江城的人都在等着。短短几天时间，一座高楼就建成了，堪称奇迹。小姐，我们要不要也去凑一凑热闹啊？正好也无事，诗词大会也还有几天时间，那就去看看吧。美人，这才是真正的美人啊！要是抓回来炼美人酒，应该能卖疯了。那一身冷艳优雅，犹如天山璀璨的莲花。明月综合评分100分，至于莲峰，最多只有60分。美貌没问题，就是人有问题，纯属私人恩怨，绝不掺杂任何公平公正。这么漂亮的美女，写肯定是甜。唉，累死本少爷了。这活真不是人干的，过几天我得多雇几个人才行。什么事儿都亲力亲为，我都快累成牛马了。能力越大，责任也就越大嘛。你难道不想搞钱了？要知道，我们的宏图霸业这才刚刚开始，你就说不行了，以后还怎么干大事？少废话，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你的酒练得怎么样了？别到时候开业，不到半天的时间酒没了，那玩笑可就开大了。放心了，酒肯定管够，你就可劲儿造吧。等我们的生意彻底火了之后，直接开10个8个分店，开往各大都城，狠狠地赚他一笔。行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想必准备工作已经做好了，那就尽快开业吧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所有的东西明天就能准备完成，后天就能开业。正好赶在诗词大会前，现在的热潮是最猛的，我已经想象到后天那一个火爆的场面了。既然时间定了，那就抓紧时间宣传一波，把消息传出去吧，先预热一下也好。我最近听到一条有关于黎阳的消息，你有没有兴趣听一听？没兴趣。叶王府，他们的死活与我何干？哪怕现在死在我面前，我也只当他们是上好的放血药引。不过，叶青这个小崽子，当初在叶家打在我胸口的那一掌，老子一辈子也忘不了。那是他人生的耻辱，更是我的耻辱。你找死！青儿，真是一个天大的笑话。
他衣食无忧，享尽宠爱，却看不起我这个从小在冰天雪地里捡垃圾的亲哥。原主啊原主，你竟为了这种憋屈，在醉梦楼喝酒将自己活活憋死。别啊！我跟你说，昨天在黎阳城，叶王府举办了一个盛大的生辰宴会，那规模可庞大了，整个黎阳城有名有姓的人物都来给叶家小少爷祝贺了，甚至连补天圣地大长老都来了。那家伙，我这辈子要是也能搞上这么一场盛宴，死都愿意啊！美梦该醒了，叶秋至少还敢撕破脸，而我却像条狗一样被萧家扫地出门。我娘被他们逼死，我爹不闻不问，我还妄想他有什么难处，真可笑。没什么好奇怪的，叶王府家大业大，他叶瑾更是边荒巨头，能搞出如此盛大的生辰宴很正常。你难道就没有一点失落感吗？毕竟，有什么好失落的？从来没有期待过，又何谈失落？我已经不是叶家的人了，我也希望你要明白，你也不再是萧家的人，自己的命运还要自己主宰，不要把希望寄托在那些无关紧要的人身上，更不要奢求着他们能有一点怜悯之心。如果他们真的爱你，就不会伤你伤得如此之深。也别等着他们哪一天突然幡然醒悟，他们只不过是维持自己伪善的人设罢了，那都是对弱者的怜悯，不值得期待，不做无法实现的梦。人总要往前走的，回头那是懦夫的行为。你甘愿做一个懦夫吗？当然不，我答应过我娘，我以后可是要成为一个顶天立地的男人，她有她娘亲要守护。那我呢？在这个世上，可还有一个人值得我用命去守。或许有，或许没有，但那人绝不姓叶。好了，不该想的事情不要想了，做好眼前的事情，过好自己的日子，比什么都重要。酒楼开业的事情暂且就这么定下了，后天我会亲自到场为黄鹤楼题诗，到时候你再造势一波，水到渠成。最后再传出一个炸裂消息，说我们黄鹤楼有一种美酒，名天仙醉，附有诗源：应是天仙狂醉，乱把白云揉碎。此烈酒辛辣无比，天下间能饮3杯不醉者，才配称为英雄好汉。这么嚣张，你不要命了？这口号要是传出去，其他酒楼怎么看？这也太高调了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只有喝你的酒才配当英雄好汉，不喝你的酒就是鼠辈喽？急什么？照做就是了，你就等着看吧。开业那天肯定有很多人来挑战你，我就不信这个邪。小爷漂泊半生，什么酒没喝过？取酒来，今天小爷就当一次英雄好汉。哼，你确定？你看不起我？喝不完我就是看不起你。哼，区区一杯酒而已，今天本少爷非得当一回英雄，直接给我倒3杯。老天爷，这感觉简直太棒了，要升天！到底还是我高估你了，是我的错。这点酒量还学人装逼，把他丢房间里去，别搁这丢人现眼。好嘞，爷。我本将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沟渠。叶青生辰请了黎阳城的名流，而半个月前我的生辰，我等了1天，等不来爹娘一句问候。他们眼里，叶青要星星都给，
而我只要开口就是不思进取。天就知道在外面和那些狐朋狗友鬼混，简直丢尽了我叶家的颜面。这种爹娘要来何用？不过相比于我，萧无阴更是凄惨。在萧家生活10余年，母亲被族人谩骂羞辱，活活逼死，亲爹却任由族人践踏，漠不关心。萧家，江陵萧家先王后代，为了纯粹血统逼死他的母亲。王族血统啊，用来炼酒肯定不错，回头抓几个来试试。我倒是想看看他们所谓的纯正血统到底有何奇妙之处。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，还有7个，就是诗词大会，叶家、张家，你们尽管来。我已不再是当初那个一无所有，只能任人拿捏的懦夫。苏朝风，当年让你侥幸逃走，今日怎敢再来叩天门？江岩，当年你欺骗了老夫，导致老夫道心破损，数百年无进境，这个仇我可一直都记着呢。江氏古族世代镇守通往上苍的天门，若能闯过这3000青石路成功叩门，便可得到江家保命神物火桑叶。有了此叶，我那苦命的外孙叶秋便可多得一线生机。苏朝风，你当真要闯天门？你现在的身体早已经到了油尽灯枯的时候，不好好的颐养天年，寻求成仙之道。你知道闯天门失败意味着什么吗？一旦失败了，你绝无再生还的可能，我们也绝对不会手下留情。何须你们留情？今日老夫前来，不仅仅是为了了结这一场恩怨，更是为了我那苦命的孙儿。我那大外孙叶秋这辈子绝不可能回叶家，他的性格有主见，敢想敢做，甚至还有一点偏执。可他若在外面惹上大麻烦，我不帮他，他又能依靠谁？我没有多少年活头了，一旦我撒手人寰，谁来给他撑腰？哼哼，江岩，废话少说，开始吧。若是我胜了，只求你们能遵守承诺。桃花剑阵，散开！苏朝风，放弃吧，以你现在的这副身体，根本不可能闯过3000青石路。哈哈哈！你们一起上吧，老夫又有何惧？江氏一族的承诺重于泰山，即便叶秋以后举世皆敌，有此承诺，江氏也必须用命保他。这一战，我非胜不可！哈哈哈！一起来吧，今天谁也阻止不了我。该死！这老头听朝几百年，竟然领悟出了如此恐怖的剑诀，不能再拖下去了！一起上吧！八荒炼狱阵，阵！八荒炼狱阵，哼，来吧！今日我便来领教一下你们江氏一族的阵法。好恐怖的剑意！没想到时隔多年，
老夫还能再一次见到桃花神剑的风采，不枉此生。八荒炼狱阵，这太可怕了！竟然连八荒炼狱阵都逼出来了，这老怪物究竟达到了怎样的一种恐怖境地？苏朝风，现在放弃还来得及。一旦八荒炼狱阵成，等待你的只有一个结局，那就是陨落当场。当年你用晚清坏我道心，今日为了叶秋，纵是形神俱灭，老夫也绝不回头。碧海潮生，杀！该死！这老头竟在这数百年听朝中领悟了如此强悍的剑诀。族长，全力以赴吧！他要叩门成功了。老祖祖训，姜氏必须世代镇守天门，阻止一切叩门者。我不管这天门背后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禁忌，姜氏绝不能退。列阵，杀！四象杀阵，比300年前他们使诈害我时还要强上数倍。此阵一出，仙人之下绝无生还可能。孩子，等着我，外公这就给你取火丧液去。太可怕了！这是怎样的境界？他怕是早已经半步踏入仙境了吧？啊，好久没有睡过这么安稳的觉了，得珍惜现在的时光。今天找点什么活干呢？山洞里那2个倒霉蛋还被绑着呢。等会儿回去抽他们一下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打着玩呗。其实我也不是一个记仇的人，当然不会因为他们当年天天打我打着玩，我就得打他们打着玩，纯粹就是无聊。什么事？爷，下面来了一伙人，说要找您，您要不要去见见？找我？在这寒江城除了夏无义，我并无熟人。可他们正忙着给叶青大办生辰宴，难道是张家顺着味追杀来了？我身上可还背着命案，若是张家，得立刻准备跑路。找我？对方可有交代什么来历吗？爷，他们自称什么黎阳林家、杨家，说想找您了解一下情况。林杨2家吗？哼，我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我家少爷已经失踪好几天了，家主勃然大怒，给我们下了死命令，无论如何都要把少爷找回来。如今我们已经整整找了3天，都没有找到少爷的踪迹。根据之前随从的侍卫讲，少爷最后消失的地点在望春楼。只是我们去寻找的时候，望春楼的姑娘说，他们当时只看到一个黑衣人把他们绑了去，对方具体长什么样，他们没看清。少爷初到寒江城没几天，人生地不熟，根本不可能得罪人。如果说这城内有和少爷有恩怨的人的话，那这个人只有叶秋了。他当年在补天圣地时，少爷有过一些过节，我严重怀疑少爷就是被他绑走的。找我何事？说。叶少爷，我今天是来找您要人的，不知我家少爷何时得罪了您，您竟将他绑了去。不管你们之间有什么恩怨，您惩罚也惩罚了，也该把我家少爷还给我们了吧？什么意思？你家少爷被绑，你怀疑是我干的？叶少爷，老夫知道，当初在补天圣地时，我家少爷年轻不懂事，经常为难你。
但那会儿不是还不知道您是巨北王世子吗？这件事确实是我们的错，但他现在已经诚心改过了，希望叶少爷能放他一条生路。多谢前辈相助，不然晚辈今天怕是要被他们以莫须有的罪名陷害，最终含冤而死。前辈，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陷害我，我只想安安静静的读我的书，没想到他们一大早就跑过来，说我抓了他们家少爷，晚辈冤啊！我连他们家少爷都没见过，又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呢？我操！老子要是再信你，老子就是猪！你天天喝花酒混，现在装的比谁都委屈，这是要逼死我们啊！兴许是此前晚辈写了一首诗，出了些风头，让他们感觉到危机感了吧，因此他们才会用这种方法。前辈，多谢您的好意，只是这林阳两家实力强大，晚辈贱命一条，不值得您冒险得罪两家。孔阁主，不是这么一回事，你听我解释。欺人太甚，给老子死！我靠，这么暴躁，这是读书人？说好的君子动口不动手呢？陪你。不好！这么正直善良的一个小伙子，竟然被你们这些世家诬陷清白，竟然说他绑架你们家少爷，还有王法吗？还有天理吗？你这是在质疑我读书人的浩然气节。凡天下有学之士，皆不能容忍。今天孔某把话放这里了，这小伙子我保了，任何人胆敢再找他的麻烦，那就是在和我过不去。道理讲不通，本人对拳脚也是颇有研究，谁要是不服气，可以来试试。该死！我本以为我已经够无耻了，没想到有人比我还要无耻。现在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你没看到这家伙出来后，周围的那些读书人已经开始蠢蠢欲动了吗？再不走，一会儿谁也别想活着离开。这群自称谦谦君子的读书人，动起手来没轻没重的，想死你就继续在这待着。以后谁要是再敢跟老子说读书人讲道理，老子绝对第一个翻脸，一句话没说，上来就给一巴掌。怎么走了？我这还没开始表演，你们走了，我演给谁看？本来还准备耍个无赖，没想到半路杀出个孔云峰，妙，妙不可言！不仅解决了麻烦，连黄鹤楼的声势也造起来了。多谢前辈为我主持公道，今天若不是有前辈在场，晚辈指不定被他们怎么污蔑。叶秋，别说了，我相信你，我辈读书人绝不可能干出这等苟且之事。没错，我们也相信你。多谢诸位，大恩不言谢。正如刚才前辈所言，我辈读书人已经被欺压得太久，也该是时候反抗起来，不能眼看着不正之风污着世间的清白，我们得斗争到底。说得好啊！我相信，只要天下读书人团结起来，我们一定能守住我们心中的那一片净土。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，吾辈读书人义不容辞。好一句为天地立心，好一句为生民立命，好一句为往圣继绝学，好一句为万世开太平，这是何等的雄心壮志！我操了，这也行啊！这卦开的有点明显了，不过我喜欢。好，好，哈哈。其实这修仙也不是很难嘛。系统，你老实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在天道那里有一点小小的关系？没想到短短半个月的时间，竟完成了从1境到5境的飞跃。呵呵，好，太好了。叶青，你可要等着我哟！你亲爱的哥哥已经想你想的睡不着了，那一掌我会亲自还给你。好一句为天地立心，好小子！就冲你今天这一番话，我孔云峰把话放在这里了。今后谁要是敢找你麻烦，尽管来找我。老虎不发威，真拿我们读书人好欺负啊！多谢前辈，多谢诸位。这间酒楼乃我挚友焦无一所开，明日就是开业大典，晚辈会在此地恭候大家的到来。到时候叶某再题诗一首，请大家共同品鉴点评。他还有诗，一定，一定。小友邀约，此乃孔某的荣幸，怎敢失约？正好，我也想见识一下小友的新作。
你牛！我现在连宣传都省了，有了你这4句话，足以在韩江城，不，甚至在整个帝王州都得掀起一场巨大的浪潮，为天地立心。卧底乖乖还得是你啊！一般人真不敢说这么狂妄的话。低调，低调，往后你只会觉得我更牛逼。今天晚上就把那2个老东西也绑回来。既然想找少爷，我便送你们去山洞团聚，也省了我以后放血炼酒的麻烦。该死的孔云峰！如果不是他出现，打乱了我们的计划，我们只需要稍微使点手段，肯定能让叶秋不打自招。你慌什么？他叶秋纵使有孔云峰庇护，但他总有不在的时候吧？毕竟又不是他亲爹，不可能一整天都守着他。更何况什么？我听说，那叶秋之所以被张家追杀至此，掉落死灵深渊，远走黎阳，是因为他与叶晋不和，之前在叶家发生了一场争吵，最终选择与家族断绝关系，离家出走。你是说他的死活，叶晋不会管了？你没发现吗？叶秋身边并无高手陪同，甚至连一个普通的护卫都没有。你见过哪一个大家族的嫡系子弟身边没有护道人陪同的？若非林北提起，我竟真忽略了这一点。叶晋根本没有安排护卫，看来王府早已不认他了。不对，之前张家的事情你忘了吗？要么说你是猪脑。张家为什么被灭？那不是因为他们把事情搞得满城风雨，人尽皆知吗？叶瑾是何等人物，就算他不认这个儿子，也不可能允许任何人站在他的头上挑衅他。更何况还是当着他的面兴师动众的满世界追杀他的儿子。若换作是你，你能忍吗？张家之灭纯属作死行为，怪不得别人。以我判断，只要这件事我们办得足够隐秘，他叶瑾绝对没有这个闲心去追查什么。他甚至连这个儿子什么时候死的都不关心。而且你难道不知道叶瑾现在给他的小儿子办什么生辰宴，搞得兴师动众吗？就连我们族长都亲自去祝贺了。他若是在意叶秋，又怎么可能放着他一个人在外漂泊，却去搞什么生辰宴？呵呵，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，叶瑾承认的儿子只有叶青一个，至于叶秋，无用的弃子罢了。有道理啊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之前我还觉得奇怪，明明他大儿子在外生死不明，自己不去找，却又兴师动众的搞什么生辰宴，原来问题出在这儿啊！真有意思。也就是说，张家之前被迁怒灭门，只不过是他叶瑾为了维持自己的形象，随手解决的。至于事后，他们直接就像是忘了还有一个儿子的事情，正常过起了自己的日子。哈哈哈哈！好啊，好，叶秋，这下你死定了！就算有孔云峰抱着你，我也不信你能逃出我的手掌心。走，杀回去，给我看死他！只要有机会，直接给他绑来，用各种酷刑逼问，我就不信问不出我家少爷的下落。是。有杀气，上去看看。是。一袭，注意警戒！好快的剑！到底是何方神圣前来劫杀我们？我们也没有得罪什么人啊！如此恐怖的剑意，绝非寻常修士。难道是孔云峰？不，他若动手，何必等到城外？难道是叶秋？传闻中，这小子的修为只有1境7品，乃补天圣地3年试炼考核的倒数第1名。他怎么可能有如此强悍的实力？请问阁下是何人？我们是不是存在什么误会？请阁下现身一见。不好，小心！该死，不能再坐以待毙下去了！杨秋，助我把这家伙招出来！找到了，给我站！好机会！太诡异了，1分钟杀灭所有人，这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不好！叶秋，没想到吧？是我。你们不是一直想找你们的少爷？你看我多善解人意，立马就过来送你们去见你们的少爷。不用感谢，我做好事从来不留。搞定。好痛！这是哪儿？磨刀，他在磨刀！
经试过了，那小子在我们体内打入了椎骨钉，封住了我们所有的修为，越挣扎，痛苦便越加深。武境巅峰竟扛不住他一剑，他根本不是什么一境废柴，他是伪装成正道的魔鬼。少爷，你还活着吗？天行术，救我！少爷，别说了，现在你天行术也自身难保了。别担心，你家少爷刚吃了几株宝药，此刻状态非常的好，不会有什么生命危险。不过嘛，你就不一定了。叶秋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若是有种，给老夫一个痛快；若是你想以此折磨我们，让我们屈服，绝不可能。方才是小的不懂事，我给你道歉。你去折磨我旁边那个，他嘴比较硬，肯定能扛得比我久。你个畜生，老子跟你没完！你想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最好放了我们，不然等我林家族长找到这里，就是你的死期。若是你现在放了我们，看在叶锦的面子上，我们可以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。4个5境血缘道士，天仙醉的材料彻底稳了。等萧无疑收集完噬魂石与龙骨，我的人皇幡一出，这天下便由我说了算。叶秋，你会遭报应的。魔鬼，你就是个魔鬼！干出这等丧尽天良的事情，你总有一天会不得好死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别喊了。这句话都说多少遍了，就不能换句新词吗？我都听腻了。恭喜呀，萧小友！老夫今天可是等着品尝你们黄鹤楼的美酒佳肴呢。哈哈，前辈放心，别的不敢说，我黄鹤楼的酒绝对能让你满意。哦，那我倒是想尝尝了。要是不满意，我可不给钱哈。好说好说，前辈，里面请。萧无疑办事果然靠谱，这黄鹤楼规模宏大，上下足有7层。只要今日把名声打响，不仅灵石滚滚而来，更能借此彻底在寒江城立足。诸位，今天是我们黄鹤楼开业的日子。首先，萧某代表黄鹤楼感谢诸位前来捧场。今天有幸有这么多前辈大贤、文人墨客到场，我决定为庆祝我黄鹤楼开业，举办一场简单即兴诗词鉴赏活动。凡有才学之士，皆可在此题诗板上题诗一首。如果能获得大家的一致认可，可获得我黄鹤楼赠送的珍藏仙酿天仙醉一坛。掌柜的，说吧，题目是什么？我已经等不及了。题目便以黄鹤楼为题，既然是即兴，那便不做太多约束了，大家随意而来。大长老，以您的身份，坐在这里合适吧？要不，我们去2楼雅间，那里刚好也能看到楼下的场景，环境更好。呵呵，无妨。你看那边。顾老前辈，他怎么也在这里？看那边是谁？呵呵，没想到连孔云峰也来凑这个热闹啊！你再看那边，好强大的杀气！此人是何来历？这间酒楼从建造之初便造了一波很大的声势，引来不少世家的注意，其中更不乏一些人间至强者。你没有发现，连那些成名多年的风流之辈，各大圣地的圣子圣女都到场了吗？是瑶光圣地的那个小丫头，她对这种事情也感兴趣。明月一向执着于仙道，怎会来这嘈杂红尘中凑热闹？还有四周那些世家强者，有的怕是来捧场，有的
分明是来砸场子的。也可能是醉翁之意不在酒。我们今天是来捧场的，不用太过声张。稍后等叶秋小友来后，找机会把邀请函给他，剩下的什么也不用管。为天地立心，为往圣继绝学。叶秋，老夫倒要亲眼看看你到底是怎样一个惊世奇才。之前不是说那人会出来题诗吗？怎么到现在还没看见人？小姐，你别着急，以我的经验，一般越是优秀的人出场的越晚，我们不妨先看看其他人的作品如何，一会儿还能有个比较。贺无双，他怎么也来了？贺无双，此人城府极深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，他绝不是为了题诗来的。小姐，怎么了？是白院长，他怎么也来了？哪个白院长？小姐，我们要不要下去一趟？走吧，下去和老前辈打声招呼，顺便问声好。是明月仙子啊！什么？明月她也来了？哪儿呢？哪儿呢？让我看看。白院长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老天爷啊，这是闹哪样？我本来还以为今天这一局是我们这些寒门学子的低端局，怎么还冒出来这么一尊神？我操，这还搞不搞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读书人当中最能打的，敢在他面前搞事儿，你10个王家也扛不住他的怒火。你们看那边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有幸受到叶秋小友的邀请，前来参加黄鹤楼开业典礼，老夫也是深感荣幸。你们不用管我，有什么好的作品尽管发表，由我和白院长亲自给你们点评。我的个娘亲啊！也没人告诉我这2尊神会来啊！我一点准备都没有。二老，我马上给你们安排最好的雅间，送上最好的美酒佳肴，好好招待你们。你这小伙子不用了，老夫还是比较喜欢这里。正好我也想看看今天来到这里的才子都有怎样的惊艳作品。快去把我们最好的酒拿来，给二老品尝一下。是。瑶光、圣地、明月，见过白院长，见过顾老前辈。明月丫头，有没有兴趣上去展示一下？院长，明月学识浅薄，怕是难以做出让您满意的作品。此间前来诗词大会，也只是想见识一下才子的风采。哈哈哈哈，你倒是实诚，差不多行了，该让正角出场了。老夫已经等得有些不耐烦了。诸位，抱歉，叶某来晚了。晚辈叶秋见过2位老前辈。他就是叶秋，竟然是那天在游船上与我遥遥对视的红衣人，能写出《将进酒》那般洒脱不羁，更写出4句至圣名言的人，果真绝非大奸大恶之辈，不负诗仙之名。好一个天生麒麟儿，当为我读书人之骄傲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叶秋，没白让老夫苦等了这么久。快，有何新作，速度写来。老夫今天倒是想看看你能写出什么惊世骇俗的作品来。院长说笑了，这点微末的才学，岂敢在您老人家面前班门弄斧？天天跟你们这些老书生客套，真够累的。不过为了双生彼岸花，老子今天就直接装到底了。不过既然您老有求，晚辈只好献丑了。
这是什么酒？这就是黄鹤楼独有的天仙醉吗？好酒，这等浓郁的醇香烈性无比，且其中竟蕴含上百种剧毒之物，其中还有一种最为独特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好酒，好酒，哈哈，好一个天仙醉，当如其名，神仙来了也得醉，人间难得几回闻呐。小二，给我也来一坛，我要尝尝这酒有何奇妙之处。小二，我也要。嘿嘿，这下稳了。故意给两个老家伙送最纯没勾兑的天仙醉，这下连几千万的宣传费都省了。等他们上了瘾，这零食还不得滚滚而来？快上酒！红色的酒，这种颜色的酒我还是头一次见，不知是用什么酿的？难道是紫灵葡萄，还是其他灵果酿制？老天爷啊，这是什么神仙酿啊！就一口，老子差点升天，这也太猛了吧！这黄鹤楼掌柜的怎么搞的？有这种好东西不早点拿出来，让我们喝了半天的马尿，成何体统？妙，太妙了！世间竟有此等好酒，我这前半生喝的都是些什么啊？小姐，你不是不会喝酒吗？无妨，我就尝尝味道。好烈的酒，怎会如此霸道的激力涌上来？小姐，这酒如何？你尝尝就知道了。小姐，我好像看见天上两只鸡在打架，太神奇了。小二，取笔来。呵呵，以这间酒楼为名嘛，倒是拘谨了些，不过无关紧要。老夫倒要看看，你写完此诗，是否真能配得上这封直通登高望月台的特许邀请函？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，晴川历历汉阳树，芳草萋萋鹦鹉洲。日暮乡关何处是？烟波江上使人愁。好一首黄鹤楼，能见识到此等绝美的诗出世，老夫不枉此行啊！好一句白云千载空悠悠，哈哈，妙啊！千年万年如白驹过隙，不过大梦一场空。太厉害了！我这辈子要是能写出这样一首诗来，我死了也愿意啊！难得有此佳作现世，我黄鹤楼决定将此诗高挂玄台之上，以此供天下人品鉴。这个位置独属于这一首诗。当然，如果有哪一位大贤觉得自己有才学的，能写出一首更好的，也可以上台即兴而作，大家一同品鉴。若是得到大家一致的认可，便可取代其位置。哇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。今日之后，黄鹤楼必将成为整个寒江城最火热的酒楼，甚至是天下读书人的圣地。小友，果然无愧诗仙之名，即兴而作，便是一首传世之作，老夫佩服。老前辈说笑了，这只不过是世人的玩笑话罢了，当不得真。老夫今日前来，可不仅仅只是为了这首诗来的，也是为了将这邀请函亲手送到你手中，以表示我白鹿书院对你的重视。天哪，连瑶光圣女明月都是长老送帖，白院长竟然亲自给叶秋送邀请函，这是何等的殊荣！这家伙果然才气过人，能获得院长如此青睐，今后这儒道怕是又得再起一座大山了。
哪怕在那些成名已久的天才中，也唯有他能随手写下此等传世之作。叶秋真是个强劲的对手，看来这一次诗词大会遇到对手了。少爷，要不要再派出几名高手，暗中把这小子除了？除掉？你去吗？此人背后有一股神秘的力量保护着，除非请出太上长老，不然想要杀死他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此事不要再提了。纵使这小子天赋卓绝，我也未必会输给他。打败叶秋算什么？明月，我迟早会亲手征服你这个女人。走吧。老前辈亲自相邀，秋怎敢推辞？对了，叶秋小友，这酒老夫能带回去吗？前辈若是想喝，尽管拿去。好，小伙子很会来事儿啊。这酒里究竟加了什么？竟连我的酒精修为都写被药力冲散，回去非得好好研究研究。恭送院长前辈，有空的话可以去我那里坐坐。是。好小子，我本来以为今天我已经是最大的绝了，没想到你连这两位都给请来了，真有你的。前辈说笑了，不知今日美酒，还有这首黄鹤楼，可曾入得了您的法眼？千言万语，我只能说一句：此酒只因天上有，人间难得几回闻。此诗更是绝美无比，世间罕有。你真是个天才。今天我若不是有事，真想在这里痛快地喝一场，也体会体会你诗中所写的那种意境。只可惜事务缠身，不得不先走了。前辈慢走，下次再来，我定与前辈痛快地喝这一场。抢疯了！短短1个时辰，营业额就高达了10万。那群修士为了斗酒，直接贡献了2000灵石。爽，太爽了！真有种视金钱如粪土的感觉。不过，少了，还是练少了，影响老子赚大钱。今晚必须回山洞一趟，买些上好的补血宝药，把林然和杨不义那几个老东西喂得白白胖胖的，好继续放血练酒。我不可能一直守着这个酒楼，往后开分店，酒水需求量太大，总不能天天自己炼制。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，没有绝对实力，根本守不住这些泼天财富。看来炼蛊的事情得尽快提上日程了。直接抓几个人炼成没有思想的尸骨，让他们当做不眠不休的炼酒机器，既听话又不用担心泄密。先拿谁来试试手？杨不义实力太弱，要不直接杀回叶王府把叶青给抓过来？不行，叶锦实力恐怖，若真动了叶青，我估计得当场暴毙。况且那小子年纪轻轻便入6境，号称不老山第1天才，短时间内还不能动他，必须从长计议。呵呵，算你牛逼。不过叶青，你爹总有不在你身边的时候吧？你不是觉得你比我优秀，爹娘也觉得你是天之骄子吗？行啊，那我们以后就看看，到底谁更牛逼。我会亲手把你引以为傲的所有尊严、骄傲，连带叶锦培养你付出的心血，统统踩在脚底下碾成碎渣，击碎你的道心，让你生不如死。切求，你不得好死！你总有一天会遭报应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别喊了。这句话都多少遍了，就不能换句新词吗？我都听腻了。这些古人骂来骂去就这么2句，连前世网上的键盘侠一根毛都比不上，攻击性太差了。有时候真想亲自上去指导一下他们，教教他们怎么骂人。后天就是诗词大会开始的日子，来自世界各地的世家、圣地、书院弟子都已经陆续入城，生意很火爆。着手开第2分店的事情，你也得抓紧了。
另外，除了炼酒的材料之外，你再给我搜集一些特别的材料，是有大用处。没问题。你也该准备准备诗词大会的事情了。要知道，你现在的名声太响亮了，要是在诗词大会上表现不佳，很多人都等着看你的笑话，可不能关键时刻拉稀。名声算个屁！老子此行只为了那一株双生彼岸般鲜硬，要是拿不到第一，大不了直接动手筹抢。对了，刚才小乐说，巨北王府的队伍已经进城了，声势浩大，连叶瑾都亲自到场了，估计是为了他的儿子助真诗词大会。叶瑾也来了，叶瑾大忙人一个，为了叶青不惜亲自进城助阵，真够宠溺的。但他们来了，我若不把叶青那小逼崽子的大嘴巴抽回来，当初在王府挨的那一掌，岂不是白挨了？不行，这口气我咽不下，不抽我睡不着。这件事你不用管了，反正你抓紧时间把材料给我弄齐，回头我有大用。等诗词大会结束，我必须壮大实力闭关。至于叶青，顺手的事，有机会我必下手，就这么定了。夫人，你不用着急，我已经让叶阳他们去打听了那个逆子的下落了。只要他还在韩江城，就不可能逃得出我的手掌心。我能不急吗？我已经快半个月没有见到儿子了，也不知道他现在过得怎么样。这半个月在外面有没有吃苦，受了什么委屈？王爷，我们已经打听到大少爷的消息了。那逆子现在何处？今早看见我们大张旗鼓进城，却不现身，是不是在躲着我们？回王爷，少爷刚刚才返回韩江城，此刻正在黄鹤楼中。黄鹤楼，这是哪个家族的酒楼？这个逆子刚回城便跑去那种酒楼鬼混，简直是死性不改。王爷，现在大少爷可厉害了。叶阳，你把话说清楚，大少爷怎么厉害了？大少爷现在可是整个韩江城最出名的少年天才，仅凭一首诗，荣获大家一致的认可，授予诗仙之名，甚至还获得了顾正阳老前辈以及白鹿鸣老前辈的一致认可。先前更是在黄鹤楼中以一首诗震惊全场，在整个韩江城掀起了一场斗酒狂潮。诗，秋儿还会作诗，快拿来我看看，我儿写了什么诗。君不久，朝如星丝暮成雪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燕青散尽还复来。这怎么可能？他资质愚钝，3年考核在圣地垫底，怎能写出此等气势如虹的绝唱？黄鹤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，好美的意境，这是我儿写的吗？没错，夫人，是大少爷亲笔所写。就在前2日，黄鹤楼上，大少爷登钩即兴而作，惊呆了在场的所有人，就连白鹿书院的院长白鹿鸣来前辈都为之惊叹，称大少爷无愧诗仙之名，乃万古无双的奇才。日暮乡关何处是，烟波江上使人愁。我儿这是想家了，在借景怀乡呢。或许他还不知道张家灭亡的消息，以为自己犯了大错，不敢回家，只能借酒消愁，写出这首《黄鹤楼》，怀念家乡。我现在就要去找他。为什么？为什么那个废物随便写2首破诗，就能让我娘如此千帆挂渡，彻夜难眠？而我从小到大，从不让爹娘担忧，却得不到他这般心疼。夫人，大少爷现在就在黄鹤楼中。夫人，我随你一起去吧，正好我们是该好好谈谈了。这逆子在外面漂泊半月，应该尝尽了没有家族庇护的苦头。只要他有这等儒道天赋，本王便出资为他寻得天下最好的名师，助他成圣。这也却不算丢了我叶王府的脸面，前提是他必须放下怨恨，承认自己的错误。老前辈，您这是出了什么事了？怎么会这样？以这老头的通天实力，连深渊吞天牛马都能一剑击退。这大荒之上，究竟是谁能斩断他一条手臂？哈哈哈！小友，好久不见，老夫很是想念你的酒啊。这不，刚回来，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便迫不及待的来你这儿混碗酒吃。老前辈，看您说的，您能来我这儿就是给我面子，区区一坛酒罢了。您若是想喝，尽管拿去。走，咱爷俩换个地方聊，免得被一些讨厌的家伙打扰，看着心烦。好快的速度，
我哪怕逍遥御风全力爆发，都不及苏朝风的1/10。这就是九境巨头吗？可苏朝风身上怎么有一股淡淡的腐朽死气，就像即将走到尽头的迟暮。这老头前几天到底去了哪儿？老前辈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此地为缥缈仙宗，传闻这里是最接近天界的地方，因此常常有人族至强者隐居于此，只为更靠近天界，领悟天道之法，寻求长生之道。好沉重的压迫力，暗处果然隐藏着不少至强者的监视。不过有这老头在，不用怕。他若是遇到危险，我替他挡着便是。老前辈，还是您比较有雅兴，既然能想到来这种地方喝酒。老前辈，您这是遇到了什么难缠的对手吗？为何弄得如此狼狈？屁！一群土鸡瓦狗，就凭他们也想伤我？要不是他们当年使诈，老夫几百年前就把他们宰了。这是我自己斩断的。这天底下，老夫若想走，没有人可以拦得住。有脾气，自己都被打成这个鸟样了，咱能不能别那么嘴硬了？怎么，你不相信啊？这招帅啊！很难想象这老头年轻时迷倒了多少少女。不过，真论这剑意的气势和杀伤力，比起我的一剑诛仙，确实是还差了点。嘿嘿，怎么样，想不想学呀？老前辈，其实我不想打击你的，不过单论剑诀，我其实也挺能打的。好小子，有够狂的啊！老夫修炼剑道几千年，你还是头一个敢在老夫面前论剑的。哼哼，行，我倒是想看看你学了什么逆天剑诀，展示给我看看，说不定我还能指点你一下。嘿嘿，既然老前辈想看，那晚辈只好献丑了。前辈，看到对面那一座山头了吗？哼，好小子，跟我卖弄起来了。行，老夫倒是想看看你能整出什么花笑来。这几天光顾着练酒写诗，有些人怕是忘了，我可是一名极其可怕的剑道高手。论剑法之精妙，我手里的一剑诛仙敢说第二，没人敢认第一。这就是我的底气。老前辈，看好了，这是我这一剑，名一剑神罚，如天道落笔，即替天行罚。好恐怖的剑势，这是什么剑诀？毁灭一切，雷霆天势强行压制。老夫听朝几百年，竟从未见过如此霸道精妙的无上剑意。这孩子竟然领悟了连我都无法参透的至高法则，不可思议，简直不可思议！好小子，老夫修行剑道几千年，还从未见过如此恐怖的剑诀，你还真是给了老夫一个天大的惊喜呀！替天行罚吗？剑不过是执行法则的工具，太追求花哨招式，反而落了下乘。妙，实在是妙！好孩子，看来你已经掌握了剑道的真意，你就不再需要我教什么了。来，咱爷俩喝一杯。这一剑竟点醒了我数百年未破的死关，若能破茧成仙，跨入10境，老夫便可化解这必死之局，再护着孩子几百年。不，我还不能死，老夫这一条老命或许还有一点用处。如今天下大乱，人人都在为子孙谋划生路。叶青有叶锦一路保驾护航，可我的大外孙叶秋呢？他身无依仗，若惹上那些9境老怪物，谁来给他遮风挡雨？指望叶锦？算了吧，他根本指望不上。从狼牙洞天死战回来，我强制使出以命换命的禁招，本已耗尽最后生机，只想传了衣钵便等死，却没想到，老夫命不该绝，我这大外孙竟然点醒了我的剑道死关。只要能迈入10境陆地神仙，我便能再活几百年。替他挡下这满天风雨。我现在都这么牛掰了吗？这不装一下，连我自己都没发现原来这么厉害，这感觉太妙了！几首诗下去，天道硬是把我的 buff 给叠满了。魔神之躯彻底练成，这天下还有谁是我的对手？如今6境之下敢来找茬的，纯粹是送死。唯有7境以上的硬茬，以及同辈之中的明月和无双才有些棘手。不过等我拿到双生彼岸花，一切皆是蝼蚁。对了，孩子，老夫喝了你这么多酒，今天刚好有份礼物送给你，就当是付酒钱了。礼物？老子穿书到现在，天天挨揍当炮灰，还从来没有收到过礼物。老家伙，你可是9境封王的恐怖存在，出手的宝贝能是一般货色吗？前辈，什么礼物啊？孩子，来，这可是老夫费了好大劲儿才弄来的，你可要珍惜呀。我两世为人，这还是第一次收到别人送的礼物，哪怕它只是一片树叶，对我而言也重若千钧。有意思，这是什么树叶？为何我从未见过？这玩意儿拿来泡茶应该不错吧？这可是火桑神树上的叶子，乃天界神物，千百万年也未必能降下一片，带在身上可保你一生平安，怎么能拿来泡茶呢？这么神奇，泡茶确实暴殄天物，但如果是拿来炼酒呢？
这要是丢进鼎炉里炼出来的天仙醉，不得直接逆天？这大外孙的想法真是不受任何世俗规矩约束，不像叶青那般规矩懂事。但他这股子偏执野性，反而是最能打破天道枷锁的天子。孩子，你不用担心，此物的存在不会影响到你的修行，你也无需去理会它。未来或许有一天，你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它就是你最后的一线生机。保命底牌，有了这玩意儿，老子以后在大荒岂不是能浪得飞起？这爹娘不要也罢，可这老头真是个大好人。我靠，老子差点都想跪下认他当义父了。开玩笑，我堂堂魔神怎能轻易认干爹？多谢前辈以重宝相赠，晚辈无以为报。不说了，全在酒里，我干了。不是巨北王叶瑾吗？他怎么也来黄鹤楼了？兴许是品鉴那一手黄鹤楼的风采，顺便带自己的儿子来长见识的呢。是我儿的杰作，黄鹤楼确实是他的字迹。不是什么玩意儿，他儿子的杰作，这是咱诗仙的作品。你巨北王府再怎么蛮横，也不能连这种传世之作都强加在你儿子的头上吧？晚辈萧无疑见过巨北王王妃。叶秋在寒江城唯一的朋友，果然一身商贾的小精明。哼，叶秋呢？让他出来见我。叶秋，他是来找叶秋的。小姐，我已经去打听过了，那叶秋真的是巨北王叶瑾的儿子。叶瑾的儿子？怎么可能呢？若是他的儿子，这20多年为何默默无闻，从未听说过？小姐，我之前让下面的人亲自去了一趟黎阳打听，发现叶秋竟然真的是叶瑾的儿子，只不过是他抛弃了20年，最近才找回来。抛弃？原来他竟受过这般苦楚。王爷。叶秋他刚走，此刻并未在楼中啊！刚走？这个逆子莫不是知道我们要来，故意躲着我们？好啊好，他是不是真以为所有人都得围着他转，他还来劲了？现在立刻让他出来见我，否则我拆了你的酒楼！完了，这下完了！这家伙要是真发起疯来，我这发财梦要破碎了！小兄弟，你别害怕，我们只是想见我们的儿子一面，没有恶意。你让他出来，只要他乖乖跟我们回家，我们不会为难你的。王妃，我真不知道他去了哪儿啊！刚才突然来了一个逼老头，抓起他就跑了，我都没来得及看清那人的长相。不过我能感觉到他的气息非常恐怖，初步估计至少也是8境强者之上的存在。什么？我儿被人抓走了？又是叶秋，为什么干脆死在外面？自从你回来，我娘天天以泪洗面。整个叶家被你搞得鸡犬不宁。叶阳，给我去查，到底是谁敢动我叶瑾的儿子？给我找到他！若是我儿子少了一根毫毛，老子让他生不如死！是，王爷。我的天，叶秋真是他儿子，难怪我看着有几分相似呢。这下乐子可开大了。儿子丢了不关心，出事了才开始着急，一大早就进了城，偏要等到中午才来。这种关心不过是维持他们王府虚伪的颜面罢了。小姐，叶秋最好不要跟他们回去，太气人了。大儿子被人追杀，四处流浪，他们还有意思给小儿子办什么生辰宴，换作是我也接受不了。找，给我找！我就不信一个大活人还能凭空消失了！把所有人给我派出去找，找不到人你们永远也别回来！族长，整个寒阳城我们都翻了个遍，都没有找到少爷的下落。按理说，少爷前脚刚到寒江城，后脚就失踪了，连得罪人的时间都没有，怎么会莫名其妙失踪呢？有没有可能绑走少爷的人之前就曾与他结过怨，所以……你想说的是叶秋吧？族长，叶秋当年在补天圣地时，常常受到一些无端的欺辱，其中之人也包括少爷。那张家二子为什么会死？不就是因为长时间的打压，导致叶秋反抗，才最终酿成这个结局的吗？如今叶秋已经疯了，在杀死张家二子之后亡命天涯，再也没有顾虑，他会不会……我当初就是害怕叶瑾提怒，才特意将不义送走，谁想刚送去人就丢了。真要是那疯子下的手。前段时间，杨天行已经前去找过叶秋了。听回来汇报的族人说，他们在黄鹤楼中发生了一点争吵，最后是孔玉峰出来给他撑腰，杨长老不得已放弃了继续逼问他，但他却在回来的路上也失踪了。这会不会也是叶秋搞的鬼？不可能吧？传闻中那叶秋的实力不是只有1境7品吗？怎么可能是杨天行的对手？更何况和他们一起回来的还有林家的人。叶秋，我真是你干的，是拼着一死，
你巨北王府也得给我一个交代。我现在只想要一个真相，纵使他叶瑾再怎么蛮横，也不能纵容儿子滥杀无功吧？他好歹也是边荒封王的人物，若是仗着自己的实力纵容儿子肆意而为，还怎么让天下人信服？族长，林家那边同样也在苦寻证据，因为他们一连派出去的高手全都死在不明不白之中，甚至连一名武境巅峰的长老都失踪了。走，所有人跟我一起去寒战城，找他当面对质。景哥，你说到底是谁和我们有仇？为什么要抓走我们的孩子？都是我的错，我应该早点来的。如果我能早来一会儿，他兴许就不会被抓走了。夫人，你别担心，我已经让所有人都出去找了，相信很快就有结果了。独臂老者，我仇家之中8境以上的独臂强者根本没有这号人。若真是为了寻仇，为何不抓天资卓绝的叶青，偏偏去抓那个逆子？莫非是那逆子自己使诈，故意联合外人做戏躲着我？这才开业几天啊，又发生这么大的事情，这生意还怎么做啊？王爷，不知令郎身在何处？老夫有件事想问他一下。你想问什么？林家大队人马也到了，为首的竟然是林家族长林旺。王爷，敢问令儿何在？老夫有件事想跟他了解一下情况。又一个找那逆子的，难道那逆儿在寒江城又闯下了什么祸端？今儿个是怎么了？所有事情都赶一起了，他到底干了什么事情？怎么感觉很多人都想找他？小姐，我听说好像是林阳两家的少爷在寒江城莫名其妙失踪了。之前叶秋在补天圣地的时候，因为还没有被叶家找回，无依无靠，经常受到这些世家子弟的欺负。那天他在叶家和叶瑾闹掰后，回到补天圣地，当天就杀了张家的2个儿子，被张家追下了死灵深渊。最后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又莫名其妙来到了寒江城。而因为这件事，叶瑾勃然大怒，放下狠话，要让整个黎阳给他儿子陪葬。林阳两家这才将儿子送寒江城，没想到在这里又碰到了叶秋。所以他们这是自投罗网了吗？自食其果，确实不值得怜悯。修道修的就是随心随性，能做到他这般快意恩仇，无所顾忌，才是真性情。宁愿做1分钟的好汉，也绝不做一辈子的懦夫。小姐，我觉得这件事还真有可能是他干的，毕竟他可是有前科的。他这样的人，好了，是他干的也好，不是他干的也罢，就凭林阳两家的那2孩人干的那些事情，但凡是一个有脾气的人，都不可能轻饶了他们。小莲，你要记住一句话，永远不要低估一个人的报复心。当他没有任何顾虑之后，他会比任何人都要疯狂，不留余地。从他离开叶家的那一刻开始，他就已经决定走上一条不归路，不再受任何羁绊的道路。就算他把林阳两家全杀了，又能怎样呢？有其因，必有其果。若非他们当初纵容儿子肆意妄为，又怎么会引来他人的报复？任何善恶的标准都不只能单单看表面，要从整件事的因果去探究。小姐，你好像很关注他，你不会喜欢上他了吧？那倒没有，不过我对他的诗倒是挺期待的。可是我听人家说，往往一个女孩子对一个男人的喜欢都是从期待开始的，有这回事吗？我只知道，自从天见识了他写诗的风采，我便不受控制的天天坐在这里，只为看他一眼。这个逆子，难道真像当年杀张家2子一样，又在外面给我闯祸？找我儿何事？说。王爷，我想请问，令郎把我儿子绑到哪里去了？如果我儿有什么得罪令郎的地方，我可以在这里给您赔礼道歉，还请令郎把我儿还给我。果然，他绑那2家少爷干什么？为何不来找我给他撑腰？如今人家找上门，我却连这逆子在哪儿都不知道。你们凭什么说我儿子绑走你们儿子的？有什么证据吗？王妃，先前张家2子就是因为曾经和令安为对付，才被他残忍杀害。我儿子在补天圣地的时候，和他有过一些过节。如今他又刚好在寒江城中，很难不让人怀疑。放肆！敢向我要人，你们吃了雄心豹子胆！怀疑？就凭你们一个怀疑，就想让我把儿子交给你们审问？当年你们的儿子仗势欺人，欺负我儿子的事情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你们倒还想找我要人？我相信这件事不是叶秋小友干的，我相信他的人品，他绝对不可能干出这种事情来。王云峰，这件事和你有什么关系？用得着你在这里多管闲事？此事确实不关我的事，但是你们想在黄鹤楼整事，那可就关我的事了。还有，叶秋是什么样的人，我很清楚。他一身正直，立志为天地立心者，岂能干出这等龌龊之事？你们说他绑了你们的儿子，有证据吗？没有证据，我可就当你们是在对我们读书人发起挑衅了。我喜欢讲道理，
但我的巴掌可不喜欢。好家伙，一呼百样，这逆子在读书人中竟有如此高的威望。这逆子竟能得天下学子这般拥护，若他真适合走儒道，本王倒也不是不能全力支持他。叶锦，你到底还想看到什么时候？儿子被人欺负你不管，儿子被人追杀你也不管，现在儿子被人诬陷你还不管，人家现在都欺负到我们头上来了，你还在端着你那王爷的架子，有你这么当爹的吗？娘，爹也是有苦衷啊。他身为巨北王，受世人爱戴，若是不辨是非，纵容儿子滥杀无辜，传出去以后，别人会怎么看他？或许这件事真是他干的呢。此处尚有蹊跷，我们不妨先找到他，查清楚再定夺也不迟。我操了！你堂堂巨北王，别说绑了他们两家的儿子，就算把他们全家宰了，谁敢说一句不是？你们还讨论起真假来了？天老爷，我一定是在做梦！这王府上下脑子都有病吧？前辈，您现在没了右臂，今后怎么办？会不会对生活有什么影响？毕竟，你这小子话里有话呀。不过这区区一条手臂罢了，无关紧要。即使没有他，老夫照样能无敌于世间。老前辈说话真硬气，我什么时候才能这般装逼？杀至天地无人敢称尊，脚踏千万人仙羽一步登天，成就无上魔神。不过魔神之路需要无尽杀戮，至尊魔典有云：脚踏仙路争天命，回首凡尘尸骨成山。不过是些许风霜罢了。良心之警戒。那些大族用人命堆起尸山，筑成堡垒，才换来如今的高位。他们有良心吗？功成名就之后的洗白罢了。没了右臂，剑诀威力至少削弱大半，除非他能重辟新路，否则再难回巅峰。老头，你何苦硬撑？差不多就到这里吧，孩子。如果我们有缘，今生还能再见，老夫有一个不情之请，不知道你能不能答应？倒也不是什么难为的事儿。前辈请说。我听说你写诗特别厉害，不知道我们下次再见面时，能否也给老夫写一首呢？外公，你从小疼爱叶青，可你知不知道，你在寒山城为我做的一切，我都记在心里，我怎能让你带着遗憾离开？前辈若是想要诗，晚辈此刻就能做。不着急，等我们下一次见面时，老夫再来好好欣赏。孩子，不要有所负担，前路就在脚下，放心去走，不用在乎别人的目光，也不用在意世俗的偏见，只管走自己的路，放心大胆的去干吧。无论发生什么，即使不被千万人理解，别怕，我会一直在你身后。老前辈，今后我该去何处找你？该是我们重逢之时，自会相见，不必挂念。路就在脚下，放心的去走，即使不被千万人理解，特真善美的，老子出来混的，需要给谁面子，你也就完了。老头，你身上死气如此之重，此去九死一生，希望你真能渡劫成功，再上一步。叶秋，孩子，娘终于找到你了，快让娘看看有没有伤到哪儿，有没有被欺负。王妃，请自重。混账！这才离家几天，连娘都不会叫了，你现在是翅膀硬了是吧？不知王爷此话何意？我有点听不懂。当初我好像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吧？至此，与你巨北王府再没有任何瓜葛。今日又为何找上门来？逆子，你当真要与我们断绝关系？哈哈哈哈！王爷说笑了，秋三尺微命，可不敢攀上你们巨北王府的高枝。我的爹娘早在几年前就死了，如今叶秋孤身一人，了无牵挂，又何来爹娘可说？孩子，你别这么说，不管你怎么想，你都是娘的孩子，是娘10月怀胎生下来的。你就算再怎么恨我们，娘也不怪你。只要你能跟娘回家，你想要什么，娘都答应你。够了，少在这假惺惺的装什么伟大母亲形象。我不需要你们的怜悯，也不需要你们的任何施舍。混蛋！谁让你这么跟娘说话的？小心！大家都看到了哈，是他先动的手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住手！
青儿，逆子，心肠如此歹毒，连你弟弟都下得去手。不是叶青先动的手吗？叶秋也重伤吐血了，你们瞎了狗眼吗？原来这便是你们对待大儿子的嘴脸，天杀的，简直欺人太甚！前辈，大可不必。多懂事的孩子，重伤至此还在为我着想。今天纵然拼上这条老命，老子也跟你叶景刚到底。这是我和他们之间的事情，正好趁着今天一起解决了，免得没完没了。也好，你只管做，无论你做出什么决定，我孔某人都无条件站在你这边。我就不信了，这天地之大，还容不下一个小小的公道。好一个心肠歹毒叶姐，你终于露出你虚伪的真面目了吗？明明是他先出手偷袭的我，被我反制了，反而我还成心肠歹毒了。那他又是什么？卑鄙无耻的小人吗？不是这样的，秋儿，你听娘解释，你爹也只是不想让你们兄弟相残，他不是有意责怪你。你够了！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口口声声说什么为我好，你又干了什么？你眼里只有你的小儿子，只看得见他受伤了，却没有想过我也受伤，这就是你所说的为我好吗？哈哈，真是可笑。不是这样的，秋儿，你听娘解释，我也是一时心急。你们两个都是娘的心头肉，无论哪一个受伤了，娘都会心疼。别再假惺惺，我不需要你的假怜悯。还有你，少给我摆什么大家长的谱。在我过去的20年，你没有教过我什么，没有资格教训我。混账！你混账！你说得好，说得好，说包装的大义凛然，一被拆穿就恼羞成怒，想要杀人灭口。好啊，你动手啊！你杀得了我们这些人，难道你还能杀了全天下的人吗？你堵得住这悠悠众口吗？逆子，你给我滚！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是我叶瑾的儿子，你的生死也与我再无瓜葛。不，秋儿，你快给你爹道个歉。娘答应你，以后不管你想要什么，娘都给你。我求求你不要这样。该滚的人是你们，这里不是你的王府。混蛋，我杀了你！吃了这么多宝药灵药，浪费了这么多资源，连我这个地痞流氓都打不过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就这些宝药灵药拿去喂一只猪，它都能成仙了。你连猪都不如。我要是你，直接去死算了，活在这世上也是一种耻辱。青儿，我的青儿，你别听他的，你撑住啊！正如当初在王府时我说的一样，你不会真以为自己很优秀，你无非就是吃了几年的家族红利罢了。即使没有这些资源，我杀你如屠猪宰狗，轻而易举。我的老天爷，什么叫诛心？这也太狠了！人家好歹也是堂堂不老山圣子啊，竟然把他贬低得如此一无是处。我杀了你！快来快来，老子现在火气大的，你越愤怒，我越兴奋。混账！还不嫌丢人？给我退下！你想做什么？一点小小的挫折就想了结性命？爹娘养你这么多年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们的吗？你哥哥犯浑，你也要跟着犯浑吗？青儿，娘没有责怪你的意思，爹娘永远都是爱你的，哪怕你没有那么优秀，即使沦为一个废物，爹娘都不会抛弃你。当年我嫌秋儿平庸，把她丢在黎阳受苦20年，今日青儿羞愤自尽，我才真正醒悟，当初我和他爹错的有多离谱。这一切全是我自己种下的恶果。我不能死，我若死了，叶秋这个混蛋就是最高兴的那一个。
活着让他看我的笑话。娘，金儿错了。好孩子，知错能改，你还是爸妈的好儿子。我们回家，娘带你回家。要不说人家是一家人呢，瞧瞧，这母子之情，当真感人肺腑。确实，这一家子人对大儿子弃如敝履，对小儿子捧若明珠，简直令人作呕。秋儿，娘多希望你能在此刻低一低头，哪怕只说一句对不起，跟娘回家。可你为何偏要这般决绝，这般冷酷？你等着，今天这一掌，迟早有一天我会连本带利还给你。以你的资质，见我如井中蛙窥天上月，一力浮游仰视苍天。若非我荒废了这20年，你连站在这里与我对视的资格都没有。好剧，浮游见青天，这也太狂了，太猖狂了！兄弟相残，形同仇寇。我为了天下苍生付出一切，只求一个家庭和睦，却变成这样。20年的不闻不问，我的自私打压，晚清的偏心溺爱，亲手把秋儿推向了绝路。你想好了，真的不跟我们回去？王爷，请慢走。难道是我把他打压得太狠，导致他走上了这一条极端的道路吗？叶秋，今日之耻，他日我必当100倍奉还。总有一天我会杀了你！混账！你要杀谁？叶秋再怎么不是，那也是他长兄，流着我叶家的血。这逆子竟然想弑兄！我从小倾尽资源教导他，教出这样一个大逆不道的逆子。再怎么不是，那也是你哥。我有教过你目无兄长，以下犯上吗？没有。读了这么多年的书，规矩都读到哪里去了？给我滚回去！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踏出家门一步。这小崽子走得真快。叶瑾在一旁护短，今天到底没能亲手废了他，真是太遗憾了。不过不着急，慢慢玩呗，路还长，指不定谁辉煌。早晚我会让你品尝一下哥哥对你的爱是那么热烈，那么的痛。叶少爷，我现在就想问你，我儿子身在何处？如果他真是被你绑走的，还请还给我。之前我儿得罪你的事情，我林家愿意厚礼补偿你。叶秋，你最好把我儿子放回来，否则老夫哪怕拼个一死，也不会让你好过。我听不懂你们在讲什么，不过如果你们觉得我好欺负的话，尽管放马过来，不用有所顾忌。纵使千军万马，我叶秋也可一剑导之。找死！不相前进！叶秋，你别以为有孔玉峰保着你，你就可以高枕无忧。大家之所以都不敢动你，无非就是忌惮你的父亲是叶瑾。如今你没有了这个身份，你什么也不是。我叶秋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从不牵扯别人。如果你们觉得是我做的，尽管来就是。吾辈读书人，修的是浩然正道，立的是天地之志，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？无非就是一死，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？好一句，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？我们读书人就该有读书人的气节，该是我们干的，我们认；不该是我们干的，千王老子来了，也不能诬陷我们。这些该死的世家大族，打压我儒道多年，辱我寒门学子久矣，也该是时候算账了。特买卖的，冲啊！从今天开始，这天地也该有我们读书人的一席之地了。